Francisco, take me on this journey home. I don't wanna wait no more. Lay me down behind the moon. Tell me you'll be on the soon. I don't wanna wait no more. We could be dancing in the stars. We could be floating all the way. As long as I'm safely in your arms. And it don't really matter where we stay. Don't pass space. Space makes me sad. Cause space. 你知道吗？ 今天终于化妆了，所以比较人模人样，可以跟你们大家讲话。然后呢，今天是美国的2020，然后大家都知道，就是我跟 Michael 在去年的10月我们就订婚了，然后我们就决定今天要去结婚，所以我们有稍微 dress up 一下。他现在在开车，可是可以看一下，今天特别帅哦。可是你都没有用口罩把自己的脸遮住了，然后我有戴口罩，然后我们今天还要带我们家的小胖，一家三口准备去结婚，来庆祝就是2020520。要去哪里？我们要去买菜。结完婚第一件事情先买菜。我们结完婚啦！看不到你的，你要近一点。耶！我们终于结婚了。结婚超简单的。反正我们两个结婚就是诉求最省钱的方式，毕竟你看现在生活不容易，然后办婚礼也要钱，然后生小孩也要钱，所以我们觉得养狗也很幸福，把办婚礼的钱省下来，然后可以买好一点的房子，让自己过得舒服一点。毕竟呢，是我们两个开心最重要，对不对？我相信现在很多我们这个年纪的人就是越来越不想要办婚礼，应该还是有人会办婚礼啊，可是就是越来越多人倾向于简单就好，然后可以省钱，然后把钱省下来就 either 拿去买房子或者是拿去度蜜月，就是这样子啦。我们要开启我们的夫妻生活，第一件事情就是先去买菜，拜拜。觉得穿这样子好赤裸，就感觉胸部快掉出来了。可是他其实没有露胸部，他就只是比较低胸一点而已。